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一分钟命理印星。我们看到很多人呢，他都说过他因为某件事一直卡着他很久，结果他突然呢在睡梦中呢发现到他解决的方案，起来的时候很开心。各位，这种情况啊，其实啊，这个人大多数啊，他的八字的喜用就是以印为主，所以呢，他可以透过这一种方式，睡眠当中啊，去找出呢困扰他很久的这个问题的答案。所以你八字要是呢喜印的人，当你碰到了一件很困扰你的事，你不要急着去处理它。印星的特点是要叫你多休息，这时候你停下来喝个咖啡，休息一下，吃个甜点，甚至呢小睡一下，或许很快的答案就会从你的脑袋浮现出来。今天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有空帮老师点个赞，我们下次再会，拜拜。